飞机。多吉带着多利驾驶着飞机在天空中飞翔。机，飞机。轿车。爸爸每天开着小轿车去上班。轿车。卡车。卡车装满了货物，行驶在小路上。卡车。自行车。自行车是妈妈送给我的生日礼物。自行车。摩托车。魔术棒将卡片变成了摩托车。摩托车。汽车。汽车慢慢地开进站。汽车。地铁。地铁是目前城市中最便捷的交通工具。地铁。轮船。轮船慢慢地在大海中行驶。轮船。帆船。帆船是一种古代的海上交通工具。帆船。